小青说你一直在这买醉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来了，林大哥？ 好不容易离他近一点，可是天意他爸一死，福生哥又回到他身边了。那我呢？我牺牲那么大，凭什么老天对我那么不公平啊？我从来没有这么在乎过一个人。 从小到大，只要我想得到的，就没有得不到的。可是这一次，我输得好惨。 有的时候，喜欢一个人就是这么痛苦，并且不一定都有结果。林大哥，你以后轻易不要去喜欢一个人，因为有可能遇上只需要一瞬间，喜欢一个人需要一天，但是忘记一个人需要一辈子。 你说，我要是为我的福生哥改变一下，他会喜欢我吗？不要，兰兰，你不能为了爱一个人，就把自己变成另外一个人。没有人可以取代你。那还是因为你不足够爱。如果你够爱一个人，你会为他改变的。
少爷，我们去哪儿？去洪家。我不想回家。 谢谢你啊，林大哥，陪我出来买醉，还听我讲这些无聊的失恋故事。林大哥，我一直有个问题想问你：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为什么无论我做错什么事情，你都不会怪我？ 因为我爱你，别开玩笑，林大哥，我知道你是因为我失恋了，觉得我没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。我曾经以为我可以不用恋爱，我以为我可以不用结婚，我以为我可以把深爱的你一辈子都埋在心里。 但是我没做到，兰兰，从小我就默默地爱着你，爱着骄纵可爱的你，爱着敢爱敢恨的你，爱着我既羡慕又想成为，却永远都成为不了的你。原来在我身边，一直保护的人是你啊！我好傻。 是我太傻，傻到没有勇气向你表白。兰兰，我们走吧，我们离开东家，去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去一个没有林家和洪家恩怨的地方，让我守着你一辈子，让你像个公主一样，陪我宠一辈子。 谢谢你啊，林大哥，谢谢你，除了陪我买醉，听我讲这些无聊的失恋故事。林大哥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为什么你对我这么好？为什么无论我做错什么，你都不会怪我？ 因为我。